观之道为实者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，很高兴再次与大家见面。手是我们身上最为灵活的部位之一，能完成很多精细的工作。如果手指出现什么不适症状，就会影响我们的正常手部活动，尤其是当手麻出现时，除了会影响手部运动，还可能预示着某些疾病。当出现短时间手麻时，可能是正常现象。午睡过后，整条手臂麻木，像是无数只蚂蚁爬过。休息5到10分钟后，麻会逐渐消失。这种生理性的麻木，主要是因为不良姿势所致的局部供血不足，末梢血液流通不畅，或者因为神经受到外力压迫所致，通常短时间即能缓解，一般不用看医生。但如果出现下列症状，就要警惕了。一侧手麻伴有头晕，小心脑梗。如果排除挤压、撞击等外力因素，突然出现不明原因的一侧手臂麻木、失去知觉，很快发展到一侧肢体麻木、面部僵硬，同时还有头痛、头晕、视野黑蒙或视线模糊、胡言乱语、协调能力差等症状时，大家务必要警惕。这可能是由于脑动脉硬化或狭窄、血栓脱落、供血不足等诱发的短暂性脑缺血所致，严重时可能预示着脑梗等高危疾病。如果经常出现这些症状，应及时就医。2. 不能对指腕管综合症。长期过度玩手机或使用键盘、鼠标办公，容易导致腕管综合症。该病多发于单侧手掌，多有手指、手腕无力，拇、食、中指和半个无名指的手掌侧皮肤感觉僵硬麻木及酸痛，夜间麻木感加重等表现。严重的人甚至完成不了对指动作。自测方法：如果手腕保持于最大屈曲位，60秒内大拇指、食指、中指出现麻木不适感，就可能是腕管综合症。3. 久坐发麻颈椎病。如果处于坐姿时，你的手就开始发麻，改变头的位置，如进行颈部的前屈、后伸、侧屈或旋转，症状有所好转，手麻原因就可能是颈椎病变。临床中有近70%手麻症状是由神经根型颈椎病引起的。由于颈椎键盘退行性、继发性病理改变、神经根受压，引起相应神经分布区疼痛等表现。一般来说，大拇指麻木表示第6颈神经根受压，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表示第7颈神经根受压，小拇指则表示第8颈神经根受压。此外，患者颈肩部经常肌肉酸痛，严重的还有呕吐、头晕、耳鸣等症状。4. 双手震颤帕金森。帕金森是神经系统的病变，病因尚不明确，在40岁到70岁之间都可能发病，患病率正逐年上升。80%的患者会先从一侧手臂的手指开始震颤，逐渐扩展到四肢和全身。如果双手异常颤抖的同时，还伴随有动作不协调、肌肉僵硬、反应迟钝、唾液增多等情况，要及时检查是否有帕金森。5. 戴手套感糖尿病。双侧手指发麻是糖尿病周围神经病变的常见症状，发病时常呈对称性，类似于戴手套或穿袜子的感觉。很多糖尿病患者的血糖得不到有效控制，多种并发症在早期就已出现，因此即使患者无糖尿病史，长期手麻者也该做糖尿病筛查。6. 浮肿、发凉、心血管病。我们知道手上有非常多的末梢血管，当发生动脉狭窄、心血管堵塞等情况时，手部也会有相应的表现，比如青筋变多、变粗、手掌潮红、浮肿、发凉、手掌纹路增多、变深等等。如果不时还伴随着胸痛、胸闷、气喘、憋气、心律失常、心动过速等症状，要警惕是心血管疾病。无论哪种情况，手指麻木绝对不能忽视，
大家第一时间要到医院筛查一下是不是颈椎病、脑血管病、糖尿病所致，尤其是脑中风，往往有手指麻木的前兆，我们必须通过筛查来找到原发病，这样才能确保不会延误治疗。但是如果没有明显的器质性病变，我们就要从中医角度加以调理和改善了。方法如下：找到患侧手掌的石宣穴，棘手食指的尖端，用牙签或圆珠笔的笔尖来点压，用力适中即可，持续10分钟。接着再找到手三里穴和后溪穴，先用指尖用力按压，然后用艾灸条艾灸，耗时20分钟。经过每天这半小时的调理，手麻的现象会得到很好的改善。这个办法有什么奥秘呢？先说这石宣穴，点刺石宣穴目的是行气、化瘀、通络。中医临床经常用石宣穴来刺血治疗，我们普通人不必如此，只用点刺即可。这里面有一层功效特别值得一说，就是通过此等泻法来行气而化痰湿。中医巨著《丹溪治法新要》里说得明白，麻是气虚，木是痰湿死血。由此看来，这麻木一事和痰湿是有关系的，而痰湿不得运化的原因又在于气虚，所以我们用泻法刺激石宣穴，可以活络行气，帮助痰湿得到运化。接下来再说手三里，这个穴位被广为传颂为治疗手不仁的要穴。有人说此穴属于阳明经，多气多血，故而行气之功甚好。其实这只说对了一半，真正的妙处要从手阳明大肠经精气物质循环规律说起。原来这手三里作为手阳明大肠经的要穴，是大肠经天部雨水的受降之处，之所以称为三里，乃是因为覆盖面积太大，影响深远，水盛则土湿。如果我们用拍打和艾灸结合的办法来刺激手三里，就会清散温煦，蒸化水湿，从而让脾土之气充实。脾土实，则水湿不得泛滥，这就有利于手掌痰湿之气的运化，自然就会改善麻木了。最后说后溪穴，这后溪穴乃是八脉交汇穴，它的特性就是和督脉相通。如果我们刺激它、温煦它，就可以将督脉里的元阳之气引到我们的手上来。元阳之气充足，自然可以运化水湿，畅通气血，从而改善麻木症状。这后溪穴的奥妙理解起来也不难，可见用石宣穴、后溪穴、手三里穴治疗手的麻木是十分有道理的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可以通过练习手指操来锻炼手部整体的协调性，打通手部连接五脏的经脉。具体动作如下：一、手心向内，腕部上下活动；二、轻轻握拳，然后用力伸开手指，使其往后伸展；三、五指伸直，合理散开并略略伸展，接着各手指弯曲成90度；四、小指弯曲，尽可能的接近腕部，接触手掌，然后指尖沿手掌摩擦而过，一直到手指根部，其余各指依次做此动作。五、手指沿手掌通过，然后迅速张开。六、轮流使每个手指向侧面张开，距离尽可能张大。注意，本练习可连续反复多次，但不得使手指过分疲劳。七、各指靠拢，然后使第三和第四指分开。八、与上一个练习相同，只是使2、3和4、5指分开，让3和4指并拢。9、逐个使各指在第二关节处弯曲成直角，如果注意力高度集中，第二关节可达到异常坚实的程度，第三关节则相反，十分松弛。假如用另一只手的手指击它，它只是震抖几下之后又归复原处。10、轮流使各手指在第三关节上弯曲，要做到这一点，不可能不使第二关节弯曲，甚至其余各指也都可能弯曲。注意，
弯曲度不应超过50到60度，因为超过这个角度就不可能把注意力集中在第3关节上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也要预防手麻，防止腕部的慢性损伤。如做家务和长时间使用鼠标时，最好中间能休息一下，使手部肌肉、肌腱和神经得以放松，从而防止腕管狭窄压迫神经传导束导致手麻。老年人要监测自身血压水平，低盐低脂饮食，防止动脉粥样硬化及血栓形成，改善脑供血，进而防止手麻。定期检测自身血糖水平，生活中避免使用过多含糖量多的食物，进而防止出现糖尿病、神经病变而引起的手麻。避免长时间保持一个姿势不变，及时变换体位，可适当的做一些颈部保健操，可避免颈部血管和神经受压而导致手麻。不挑食，多吃水果和蔬菜，保持体内营养充足，防止体内维生素 B 缺乏引起手麻。总之，如果经常感觉手麻的话，我们可不能忽视，要及时去医院，找到病因，针对治疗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观友们可以在视频下方给小关留言，喜欢小关的别忘记点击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